金鱼怎么卖？现在在卖呀、啊？啊，现在在卖啊！300块，我一万，好。你请的这兵都安尼划对吧？你这兵刚好做班长。我来做班长。来。不，剩三点半。哎，司令，我帮你，刚好帮你留东西吗？150。司令，你刚才要留什么啊？我忘记了。留马一啊，我有帮你留吗？哦，马头鱼，哦，马头鱼，有啊，有马头鱼，那你看一下。有马头鱼。马头鱼啦。哦。等足久啊呢。5点，五点就来啊呢。司令现在卖马，司令现在在卖马头，你要吗？放后面对，把最后几分。6、7、8。好，还有一杯几分呐？4来，我爸。1、4、5、6、7、8，看你吃，没桃花嘞。好皮啊！过来个码头吧。十里快要结束了，你有要码头吗？2、4、6，来8，来10，12，来14，来。过来个码头吧。来两家。你等到退兵了，进家。贵家。哎，你要投刀对不对？哎，你要回去了吗？进家。进家你要回去了吗？我叫他卖，我叫他卖头刀。进家你要回去了吗？来6，来8，来10，来12，我搞来。今天货太多了，没办法啦。你看早上这卖成这样，还后面还这些。我爸哥，码头好人来无？码头出街，码头两街，码头三街。好的啦，好头刀，阿姐头给讲个百喜啊，百喜啊，回去买头刀。我爱白话，你太白话。哎，你讲，好，阿你不百喜啊嘛？百喜啊，百喜啊，个。你买500半箱拢我哩啊咧，500半箱拢我哩咧。阿你三百是14只，我加7只，才20几只咧。你想哦？500半箱啦。14只，对啊。你问上一下，上来一刀，好吧？我赔一片500，五片。来一个包轻的来。别啊，别打，就是。OK， 好呀。你也不知道是谁啊？我怕是谁。我先跟你讲，你买两家就是得，啊，你来买只，我买公包就是。买什么？好虾吗？虾个先系500啦。拜拜，可以。来个虾咪虾啊！给你。来虾个我来。肉鱼你要500块就对了，好。来虾子来500块来。泰国人应该比较需要用。哎，今天有没有开节目？哎，还有泰国虾吗？我看一下，哎，好像没有。早上有两只海的海基母卖掉了。卖掉了。嗯。啊，我的。这个卖的也。我的。来一个虾子虾，500块，500，再买500块。哎，我给我包好不好？来，小子，你那个肉鱼，我等一下帮你留500。几位啊？你们几位？中午吗？好。好嘛。我不到。好。来500块，还有谁啊？下次呢？我到。下次500。哎，我包够了不？我好。来，我未接得太过瘾哇！来，今天这个收工变一下，办一办就好了。那个季节都加来。这个人卖无，我忘记了，今日大家卖都。
收卖我翻翻四百嘞，三百了啦。他这个我外机也卖掉，啊外机也卖掉了，对啦。再四了，不变成这个，再四件了，更两片，一个就好。要你的河虾1000元有帮你留。来，不信来，300块。啊，我一份我卖过去。你这干嘛？我死了啦！你给自己想看看我，我卖没？连壳都可以吃，再连壳都可以吃，来个先买来。吃这看羊，我用吃这个脚吧，吃起羊毛吧。来个先来，我问一下，300块来，300块。来个先来300来，过来300，再聊聊来。300块。300块，买过来300块。一口葱抓，这个葱抓米香，他爸的，两包好。哎呀，下面没了，太丑了，不要了。建中，建中你要吗？建中你要吗？没聊你了。建中你要吗？建中，建中你要吗？抓饼，建中。石斑有小吃的，哇，没有了，太晚反应了。不好意思，值班有昨天那个小资的。我问一下，有没有要吃红烧牛腩的？这我给你介绍一家料啦，你最听讲，这得去微波就会使啊，隔水加热嘛好。较一碗饭甲南起哩，变做红牛肉烩饭。子林你好。淋一寡高汤，落一碗面落去，变做牛肉面。我不知道200块牛腩，内底有肉，唔是无肉，啊，200块人卖无200块。是差咯。牛腩200块，牛腩是牛肉卤呢。好，不要去。不要讲，不要讲，算了。到。花时间。来，一道来500，500块。好，
是啊，马车啊，对哦。我爸伊啊，来爸伊啊，我爸我头嘞。你要叫我白五八，后边啊啦。对啊，不对啦，对不起啦。后边白五八，后边白五八。哦。你耍子。哦。那修车啊，要修。太低啦。这样真的太多了。哦。来。嘿。每天都嘛被刷，习惯了是吧？对啊，你有看到对不对？对啊，好多的对不对？好奇怪的，都不知道关了，不知道关了什么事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也有事，对啊，觉得奇怪。哎，老九哥吧，那个秀芝你要留一份500，我知道，秀芝你要留一份500，我帮你留一份500哦。你看到 YouTube 超多，点数超多，有没有看到啊？有啊，那就觉得很奇怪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很奇怪。来，我发现没？够吧？有啊，那几台碰起来不会贵吧？我就拿呗，就拿呗，要不要？噱头到家卖，要卖了。不过八个八超级贵。他今天的东西这样子很恐怖，真的。哇，那个钱，我也不能接啊，那个。开不好。我袖子留不到。袖子留不到。那个晋江，你的头刀来了。头刀来，老板，我来。300块。算一头刀吧。晋江。现在血头刀。你看，要结婚呐？要不要结婚？好，晋江留到了。你的头刀给你了。来了。这边老九那边嘛，对吧？留一份后面，花莲留一份后面。好，就地等你过来哦。哇，要死！今天太恐怖了啦！以后不能这样载货，太恐怖了。虾子，你要什么虾子？啊？还没留。Judy， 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虾子？虾子还有啊，有大河的河虾，小河的河虾，还有那个海白虾，啊，泰国虾好像卖完了。后面一份，来够我够我给你了。海白虾的话，我看一下虾子，等一下帮你看。你要多少？500、1000。
我们有在土城延吉街300块最卖，对，石斑鱼小只的一箱多少钱？我现在问哦。哎，九班几箱我在？哎，我换位来。九班。哎，九班。有啊。啊，几箱我？这大只的，这只的。这只有几箱我在？1500，鸭牛米。大只的，我用大只的千里。大只的一箱1200。小只的一箱1500。来，你停。OK。落雨哦，我落雨在了哇。来，我们这铁路排骨，人要吃无？等机会用真正的料啊，气炸锅也可以。你要真正自己用卤的买晒，这个便当店你吃个完全一模一样，完全好吃。我一条你吃，这个是那是龙虎龙胆。将尾三条，将尾四条都开两百，将尾五条，差不多。将尾三百五，现在7条，你8条，你我小姐300块，我们吃。铁路排骨300块，300。铁路排骨啊，我们吃。你这个有肉啊，那个煮汤的。不行，可以了，我自己来。明哲现在没办法卖牛了。来罗伊来，你来罗伊，我包好不好？大只的一箱几只哦？1、2、3、4、5，5只吧。哦，一个人要加五包哦。好不要？好不要？你说你要等一下啊，要修怎么还这么多？你弹你边啊？我弹你吗？对啊，你也是弹的啊。你也是弹的啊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沙发先，没沙发，别提了。来，就先卖300块。来，卖掉，卖哪？来，沙发就坐。沙发就先来。等一下啊，来，等一下找你钱哦。还有沙发，五个300块。来，你要看石斑哦，那你看一下啊、哦，这样子。还有沙巴嘞，大只的。沙巴，我两个要300块的。这个小只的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大只的。有。
哦，金家你要回去了，拜拜，谢谢你懂内哦，拜拜，金家拜拜。好，你要搭车？200这个阿伯要，要不要坐计程车吧？十班怎么卖？十班这个一箱1000的。一只两只哦，要等他买，要等他问他。头刀还有吗？我不知道，要等一下。你爆了！你现在卖，带个回来，带一下回家。海东啊，海东啊！你爆啊，给你啊，你爆来啊，你爆去买得了。今天会到几点？小的有一斤吗？小的没有一斤呐、啊。小的大概半斤多一点。今天会到几点不清楚哎、欸。今天我没办法抓时间。今天我没办法抓时间。来来来，加倍冷吧，加倍冷吧。好，那边给我拜不？有人要五百啊，好像。有人要五百无？来，我两份哦。就那个一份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刚才那个一份嘛。两份。啊，还有一份，这个他200。哎呀，哎呀，有有，来。我要。OK。来。那你怎么卖？一箱几只哦？不知道哎、欸，现在太乱。不知道，他说小十班小小小只的，十一只。小箱小只的十八一箱11只，还有一份后面呢，十斤重11只哦，那一只快接近一斤哦，一只一箱11只，一斤重10斤重，一箱接近一斤，1500，这里有这边的，哎，一箱有18，啊，等一下，大只的几只啊，十八，五只。所以一只1200，哎，然后一只大概1.2公斤，1/3，大概2斤呐、啊，一只2斤。我两包就是在后面。你要一箱吗？哎，十班大只的一箱。十班在那边啦，那边5条吧，这里不会后面。哎，后边小班走啊，进来要不？是要领薪水啊无？来一包啊，头前来。来一个2包，是好啊。要2包啊？来一箱。啊？2包。你要箱子吗？他是在料的。要。你要不要从后面拿？啊？箱子吗？装袋袋子。装袋子。后面帮你拿好不好？那你等下去后面拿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来。还是你先放这边，后面拿再过来拿。这个十班的。哎，老虎大只的多少钱？一箱1200，5只。中优还没留到，今天有点乱，不好意思哦、喔。我等一下，我记得你有要留，我有记得。就像天晴啦，哦，那千半斤的早胎啊。那个十班在大致的在一箱。大致的在一箱，大致的在桌上。剩这些嘛，剩这一箱。那个十班大致的已经没了、喔。大风吹都飞起啊！来，来有人买无？吹，风吹来300，有人买无？来200好啊！来200。我求啊！来200，200有人买无？要一百，一百，一百，一百尔呢？